欢迎收看新闻快讯。巴黎消息，法国总统马克宏的幕僚表示，在与俄罗斯总统普廷讲了90分钟电话后，马克宏认为乌克兰最坏的情况还没有到来，因为普廷似乎有意将乌克兰整个夺下。一名马克宏身边不愿意透露姓名的高级幕僚告诉记者，鉴于普廷告诉马克宏的是，马克宏认为最坏的情况还没有到来。这名幕僚表示，普廷想要拿下整个乌克兰，以他的话判断，他将执行他的行动，将乌克兰彻底去纳粹化。马克宏督促普廷避免伤及平民，并允许人道援助进入。这名幕僚说，普廷表示同意，但没有做出任何承诺。路易斯维尔消息，肯塔基州路易斯维尔的一个大陪审团昨天宣布，非洲裔女子泰勒遭警察枪杀案件中涉事警察汉克森的三项危险罪指控不成立。陪审团指出，对汉克森的指控并非针对泰勒之死，而是汉克森当时盲目从公寓外开枪的举动是否为周围邻居带来危险。据报道，汉克森当时发射的子弹射入附近公寓，差点对公寓内的三人造成危害。汉克森也是泰勒案子中唯一被指控的警员，其他两位涉事警员并没有受到指控。2020年3月13日，肯塔基州路易斯维尔警方在接到错误情报后闯入布伦纳·泰勒家中搜查毒品。泰勒的男友误认为警察是非法入侵者，因此开枪自卫。随后警方开枪射杀，导致泰勒身中数枪后死亡。警方最终没有在泰勒公寓内找到任何毒品。之后泰勒家人起诉三名涉事警察，但肯塔基州检方认为两名涉事警察有正当开枪理由，因此免予起诉。洛杉矶县从4日开始进一步放宽口罩令，解除大多数室内场所戴口罩的要求，但公共交通场所、所有健康照顾部门和场所，包括长期照顾中心和养老院等仍需戴口罩。K-12 学生的室内口罩要求要到3月12号才解除。洛杉矶县公共卫生局和洛杉矶县政委员会3日联合举办疫情报告会，全面介绍近期洛杉矶县疫情。洛县公共卫生局局长费若表示，过去7天，洛县每天新增感染人数、每天死亡人数和住院人数均在稳步下降当中，平均指数处于联邦疾病防治中心三级疫情中的最低位。3日，洛县新增感染为1605例，比前一天下降11例；新增死亡59例，比前一天减少21例；住院人数852人，比前一天减少55人。3日的检测阳性率为1.2%，与过去7天相比稳中有降。洛县公共卫生局3日公布的数据显示，3日洛县新增感染率为每10万人111.4例，感染病人住院率为5.5%，属 CDC 三级疫情中的低位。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美国人从下周起可再次订购联邦政府提供的免费居家新冠检测剂。拜登总统日前在国情咨文中宣布，你们可再订另一批检测剂，下周开始到 covidtest.gov 网站就能拿到更多检测剂。联邦政府1月开始提供免费快筛抗原检测剂，美国家庭可在网页上登记，可拨打800-232-0233预约，每户住址最多可领取4剂新冠检测剂。